未来有2件事一定会发生。第一件，中国的人均 GDP 将会继续上升，从目前的1万美元暴增到3万美元。而另一件则是，目前所有的商业逻辑将会被无差别的摧毁。为什么？因为从历史上来看，人均 GDP 和产业兴衰一直是强关联，不同的 GDP 对应着不同的消费结构。以中国为例，1000美元的 GDP 的时候，浓缩果汁这类产品开始走上餐桌。当 GDP 达到5000美元，浓缩果汁市场份额开始缩小，取而代之的是鲜榨果汁。当人均 GDP 达到1万美元，鲜榨果汁成为了主流，浓缩果汁就在餐桌绝迹了。有人说这是消费升级的故事，如今经济低迷，这样的故事讲不通了。事实果真如此吗？美国考夫曼基金会曾对2009年财富美国500强公司的成立日期进行了统计，并将统计结果与经济衰退时期进行了横向比较，最后得出的结论是总共有256家公司是在经济衰退时期成立的，这一比例超过50%。比如宝洁公司成立的1937年是经济衰退时期，苹果成立的1976年是滞胀时期，索尼成立的2001年则是世界互联网泡沫破灭的后期，而如今的超级独角兽 Uber、Airbnb 也是在2008年次贷危机的阴影里成立的。而之所以能在经济下行期成立，还能获得巨大收益，考夫曼基金会的结论是，这些公司的新业务、新模式不仅没有受到经济形势的影响，反而因为政府鼓励获得了更多的市场。回到中国，对于做生意的人来说，跃迁到下一个风口的机会也已经出现，那就是这一轮的消费品的以旧换新、升级换代。今年3月，我们就已经发布推动大规模设备更新和消费品以旧换新行动方案。7月，财政部门和发改部门就确认投入的总资金高达3000亿元。以家电为例，单件电器的补贴额度最高能到2000元。虽然整个社会的功能性消费已经被基本满足，但是在天量资金的协助下，谁能颠覆上一个时代的产品，谁就能撬动万亿消费，拥有新的风口。举个例子，洗衣机作为家电里面的一个大件，购买之后，很多家庭的更换周期可能会长达5到10年。如果使用一切正常，2000块的补贴很难让人有更换洗衣机的欲望。什么样的情况下消费者会主动更换呢？那就是企业发现了消费者使用中的痛点，并加以解决，才能给消费者换新的动力。以最近很火的石头分子筛洗烘一体机 Z1 为例，它就找到了当下的主力消费群80-90后使用当中的痛点。房子面积小，但是传统洗衣机浪费阳台空间，而传统洗烘套装又占地面积大。在过去大家还对换房抱有期待，想着未来可能要换大房子，于是忍一忍也就过去了。但是在现有经济环境下，大家的换房的意愿都在下降，甚至根本不愿意买房，选择直接租房住。尤其是在大城市，如何在又小、单价又贵的户型里面折腾出更多的空间，就成为消费者更现实的考量。而这个时候，石头分子筛洗烘一体机 Z1 做出2个升级，刚好打中了消费者的心坎里。第一，不仅做到超薄平嵌，还设计了门屏一体，跟柜体保持一致，提升整体视觉美感。对比其他洗衣机，避免了门体突出带来的突兀感和安全隐患，而且彩色触屏科技感和交互感更强，这无疑更符合当下年轻人的极简审美。第二，石头 Z1 采用的洗烘一体解决方案，变相的替代了阳台的作用。对于部分用户来说，用石头你甚至可以将阳台给变成一个私密的生活空间，因为晒衣服的这一环节已经被石头给代替了。要知道，这个吸引力可是致命的。有人说洗烘一体不好用，不如晒干。这个结论呢，放在以前可能没什么问题，因为洗衣机洗不干净就会导致污渍和洗衣液的残留。很多时候烘干是解决不了这个问题的，只能靠暴晒。但是这些通病都被石头给颠覆了，挑战传统洗衣机品牌，在同价位段做到了洗烘双高配。首先，石头 Z1 设计了先进的慕斯洗功能，实现了水加洗衣液加空气遇混，可以将洗衣液活性因子充分激活之后，再以白色泡泡的形态喷洒到衣服上，不仅提升洗涤效率，省水省电，也解决很多洗衣机手动投放最后造成洗衣液残留的问题。此外，烘干上面，以前洗烘一体的洗衣机大部分是冷凝式烘干，不仅时间久，对衣物伤害也大。而如今石头 Z1 的烘干方式早就升级成自己研发的分子筛低温烘干了。分子筛常见于工业领域，吸水性极强，而石头巧妙地运用于烘干领域。烘干前先用它吸附衣服上的水分，再进行低温烘干，既不会出现羊毛真丝缩水，也不会出现4件套拿出来还是湿一片干一片的尴尬。石头还在滚筒里内置了4个 NTC 温度传感器，多方位感知桶内温湿度，实现精准控温，不会烘不干，也不会过度烘干。用石头 Z1 洗烘过的衣服干净如新，还原衣服本身的质感。当然，老一辈选
选择阳台晒衣服，最重要的原因还是太阳能杀菌。这一点石头也不遑多让，石头的 Z1 还标配 UVC 除菌，就是紫外线中杀菌效果最强的波段，可以有效抑制尘螨、大肠杆菌、金黄色葡萄球菌，跟太阳暴晒效果一样。其他配置像抗菌门店、30种洗烘模式、筒字节、BD 直驱变频电机等等，可以说市面上洗烘一体机有的配置石头都有，并且还做了升级。而这些对传统洗衣机的颠覆，其实才是消费者愿意掏钱以旧换新的真正驱动力。只有输在产品里的品牌，没有输在经济周期里面的品牌。资生堂、优衣库这些品牌都是在日本失去的30年里面崛起的，可以预见，天量资金刺激下的消费将带动 GDP 的进一步增长，而 GDP 的增长也将带动整个消费品行业的观念升级。在接下来的以旧换新的大潮里面，还在重复过去经验造轮子的企业将会被无情的淘汰，而那些真正能洞悉消费者需求并用实力将其解决的企业，将成为这一轮红利里最后的赢家。